这次啊，就是在座的这个道友们呢，学习智慧品的时候呢，一定要认认真真的去这个反反复复的学，否则的话呢，你光是听一遍看一遍呢，恐怕是里面的内容啊就不能这个完全的会领会，应该这个生智慧和还有呢就是生智慧的方法然后呢就是智慧所得到的这个事啊，就是中共三个方面来就是叙述。当然这个科判呢就是根据就我们这个三书海的这个科判来理解，华智仁波切和摩诃仁波切呢就是也有不同的这个科判案的案例，但是我们这里呢就是用这个无著菩萨的观点来进行叙述。首先是交接我们这个一定要升起这个空性的智慧，当然这里的所谓的智慧呢，我们实践的智慧和初实践的智慧有两种，它这里呢主要是讲那个初实践的智慧，而并不是说是实践当中的这个小孩子在这个小学里面就是学习的时候啊，他的智慧很高啊，或者我们实践人对这个搞生意啊、学电脑，就啊、哦、这个人的智慧很不错啊，就不是那种智慧。他这里呢，主要是就通达这个一切诸法是空性的，从这个初实践的智慧的角度来讲，就是智慧品啊，智慧品。那么《宋词》当中这样说的：“此当一切智，佛为智慧说。古语惜苦智，当其空性会。”那么这个寄诵呢就是应该这个我们很多就老修行人呢就是比较这个熟悉的，就是有关这个大乘的论点当中呢就是经常这个应用的意思，就是说呢这个此等一切智就是凡是前面所讲到的这个不是刺激安忍然后那个这个精进啊，就是禅定啊等等，这些所前面所讲到的这个五种智
就五种智。五种智呢，全部是大慈大悲的这个佛陀呢，就是为了就是让我们相续当中升起智慧啊，就是是这样，这个升起智慧的助板助缘而这个宣说的。意思就是说呢，如果我们的这个智慧波罗蜜多呢，就是没有就是上面的这些这个因呢的话呢，就是也很难这个升起来的。然后智慧波罗蜜多呢，就是是这个根本，而且前面的这个所讲到的这个无波罗蜜多呢，应该说是这个它的助缘，它的智分。他这里一切智的话呢，就是说是，上面所讲的一切呢，就是是全部是就是为呢，就是让我们相续当中升起这个真无一切诸法无有任何实体的这种这个空性的智慧啊。如果没有智慧的话呢，就是前面的无波罗蜜多呢都不能这个修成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这个智慧是根本啊，就是他这里有这个根本的这个意思。所以呢，就是佛陀在这个般若经呢里面呢也说了，说是这个无量盲人无引导，不能见到入尘过啊，就不能见到入尘过。然后却会无睹无眼道无你能证菩提过啊，就是般若经当中还有一个教证呢，就是说这个世间当中的所有的这个河牛呢，就是如于这个恒河啊，就是然后恒河呢就是如于这个大海，就是同样的道理，无波罗蜜多呢就是这个如以智慧，以智慧波罗蜜多摄持以后呢，才可以到达这个边执的这种彼岸。多论里面也说了，无波罗蜜多乃为盲，先前智度乃为道啊，那就是以前这个寒山大师也说过，就是他说是般若呢，就是乃诸佛之母，然后呢就是菩萨之真也。那么仁波切也认为是这个般若啊。就是般若呢，就是其实这个诸佛的这个因，尤其是这个禅底呢，就是还有这个其他的所有的这些智的话呢，就是应该说是这个智慧让这个智慧升起的根本因。极个别的有些法师的话呢，就是可能对这个松子的一些解释方式也有点不同的。那么其他像无著法师，他们呢就是认为是这个依靠禅顶次等一切智的次等一切智呢，就是指的是前面的这个禅顶波罗蜜多啊，就成为这个智慧波罗蜜多的因啊，就是他们是这样认为的。所以在这个三疏海里面也是应用呢学几轮的这个校正，就是说是这个如顶之真正性此来能人说啊，就是如等之真性，意思就是说禅定波罗蜜多呢，就是是了知这个诸法的这个智慧啊，就是智慧，就这就是佛陀说的。所以我们前面跟那个其他的这个品呢，就是一样的。其他的这个品，我们前面讲那个第八品的时候呢，他说这个发起精进意啊，就是发起精进意呢，就是以当助禅定啊，那就是就像清庄论里面讲的一样，前宣是作为因，后合呢就是作为过，就是这是一种解释方法。但是按照门鹏仁波切的这个说法的话呢，意思就是说前面的所有的这个无波罗蜜多啊，无波罗蜜多呢就是全部是成为什么呢，就是成为这个智慧度的这种祝愿啊，就像是国王呢，就是他那个出征的时候呢，他的四大军队呢就是睡着他，但是呢就是四大军队呢，就是其实这个国王呢就是不能离开的，就是互相呢有这个相互相成的这种作用。这一点呢还是这个常理的，因为我们智慧波罗蜜多呢其实跟其他的禅顶呢，就是其他的人和波罗蜜多呢是不能离开的啊，就不能说是只有一个禅顶呢就是智慧不能离开，不能这么讲的。所以不能的真正的这个意思的话呢，就是我们这个就是门鹏仁波切就是所讲的，就是这个道理呢就是非常的这个重要。因此在这个颂词当中，首先大家一定要了解，就是我们既要这个有智慧波罗蜜多，还有呢就是要有这个金女波罗蜜多为主的，就是其他的所有的这些福德，就是当然每个人的智慧有限，精力有限，你所有的这个空性要全部通达无碍的话呢，不要说是一般的初学，就是我们这个学了这么多年的人的是有一定的困难。但是呢我们应该就是两方面的，就是不能这个舍弃，就是这是很重要的。如果我们真正是去到这样的智慧的话呢，那就是这是能前处世间当中的一切痛苦的这种疾病的妙药，就是空性慧啊，就是空性慧。因此呢，凡是像在三界轮回当中啊，就是细处这种痛苦的啊，就是自他的所有的这些痛苦的这些人的话呢，那么我们首先就是一定要在三智神面前就是祈求这个
智慧，然后通过自己的这个文思修行呢，就是在自相续当中一定要升起这种空性的智慧。如果你相续当中能真正升起空性的智慧的话呢，升起菩提心呢，不是这个很困难的事情，就很容易的事情。所以龙王菩萨呢，就是在这个菩提心事啊，就是菩提心事当中也是这样，这个说过，如是瑜伽是若修这个若修性空性啊，就若修性空性，然后内心心里他决定无困难是也是在这个六十真经里面，就是说是若须有实法，则生大贪嗔吧，就是一些中观呢、啊，学习一些这个般若法门的这个道理啊，让你自己完全通达一些空性，佛陀所讲到的这些空性的道理啊，这样以后的话呢，一定会是你对这个外面的这个众生呢，升起这个悲心，我们就是整个世界就是得到这个安宁啊，或者是和平啊，然后自信当中呢，就是获得这种寂静快乐，这样的话呢，暂时究竟的最好的这个妙药呢，就是这个空性法。因此呢，我们这个不仅仅是这个理论上知道，就是在实际行动当中呢，大家多学一下这个空性法门，那这样呢，就是自相续当中的这个实质呢，也容易断除。下面呢，就是讲那个，这个就人识空性呢、啊，就是升起智慧的方法，就是那么这个空性的这个升起空性的方法呢，有三个方面来讲的，就是一个是这个人识空性的自信啊，就是人识也就是说人识智慧的自信吧，就是人识智慧的自信，然后深入呢。就是对境这个我，还有呢就是破这个所对境的这种这个实质啊，就是破这个缩短的这个实质，就是分三个方面来讲的。首先是第一个呢，就是人识这个智慧的自信呢，就是分两个方面，就是抉择这个对境的二谛，然后呢就是修这个有境的正道啊，就是分两个方面。首先第一个就是抉择二谛啊，就是安宁二谛和，然后呢就是迁除正论啊，就是迁出正论分两个。然后首先建立二谛的话呢，我们也就是分三个方面，就是一个是二谛的分类，还有二谛的本体，然后呢与智慧的差别啊，就是分三个方面来讲。首先就是第一个是二谛的分类，我们要就是真正是升起这个智慧的话呢，那这个智慧呢有深一谛的智慧和实数谛的智慧。那么首先要知道是这个智慧的对境呢，就是深一谛和实数谛，你必须要动到这两个，没有动到的话呢，你的这个智慧呢就是没办法就是抉择的。那么首先我们这个分类呢，实数与深以虚为，虚之为二谛啊。宋子当中说这个所谓的这个二谛呢，就是其实这个假象的实数谛，还有呢就是真相的深一谛，这两者呢我们可以称序为这个二谛啊，就是称序为二谛。那么什么是这个实数谛呢？大家都一定要清楚，就是所谓的这个实数谛的话呢，就是说语言分别的这个对境，也就是说是假象的、虚妄的、不实有的这些东西呢，就是全部就是通通为我们叫这个实数谛。然后呢，就真实的、真相的或者不虚妄的
这些法呢，就是全部按理为这个是一谛。因此，龙猛菩萨也说了：“如人不能知分别于二谛，则于身佛法不知真实义。”啊，就是在于深深的这种佛法呢，根本不能了知的。这个身一谛的话呢，就是中而厌之，大家都是一定要啊知道，就是它是这个圣者的境界啊，就圣者的境界。偏中辩论里面也说了，神者性境故，就是圣者的这种性境呢啊，就我们凡夫人呢，就是无法这个验索的。这就是这个怎么说啊，就是身一谛啊，就是身一谛。其实真正所见到的这个真相和所见到的假象两个呢，就是分别为这个实数谛和身一谛啊，就是所见真境即真谛，所见虚妄名数谛啊，就是是月称菩萨也不是这样说的嘛，就是我们所见到的这个真境呢，就是这就是所谓的这个这个真谛。所见到的这个虚妄的部分的话呢，其实这个就叫做是这个实数谛啊，就是实数谛。所以我们这样的这种二谛的概论的话，二谛的概念的话呢，就是应该在这个寒川佛教当中也有。以前隋朝的时候呢，有一个叫做是那个寂藏吧，就是寂藏，他就是写的叫做是二谛藏啊，就是，哎呦，这个二谛藏里面呢，就是说是这个素啊，就是素谛的素，素呢就是说是这个呼吸意啊，就是呼吸意，然后正呢就是说是那个真实意啊，就是呼吸意和真实意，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四素谛呢，就是虚无缥缈的，就是一切意义呢，就是叫做是这个实数谛。然后这个身一谛呢，就是真实意义的。因此，不管是明眼当中也好，或者是这个神隐当中啊，凡是我们知道是一切万法的真相，它的真正的这种本质呢，就是叫做是身一谛。这一点，寒川佛教呢也应该就是会了解的，就是会这个程序的啊，就会程序的。然后一切法的这种这个虚无的部分，就是不实在的部分的话呢，都是叫做是这个实数谛。因此我们这个作为后学者呢，大家一定要知道，我们眼睛看见的，耳朵听到的，表面上看来好像万事万物啊，就是全部都是实实在在的存在，但实际上呢，就是它就是阳眼碎一样，就是不实在的东西。所以这个叫做是实数谛。因此我们每一个人呢，一定要知道，我们现在呢，就是在实数当中做梦，就是我们这个看见的，我们听见的这些呢，就是全部是这个假象。那除了假象以外，有没有一个真实呢？有的。啊，就是神者的，像文殊菩萨啊，或者是观音菩萨，以及真正是真无空性的这些大的面前所见到的这些现象呢，全是先现上是有的，但是实际上的话呢，不像我们一样去这个执着的。这种本体就是神以非性境所性事实属，那么二谛的这种本体，也就是说是身一谛和实数谛呢，是到底是怎么样呢？我们前面所讲的样子，就是身一谛呢，其实是那个不是我们这个凡夫人的性的这种分别的对境啊，就是不是性的对境。然后这个所谓的性呢，就是实际上是全是世俗的啊，就是所谓这个世俗全是这个世俗的。因此呢，就是宣说二谛经里面也是说了，说是如果这个成身与一对境呢，就是再不成身也，而成这个世俗啊，就后面就讲了很多的，就意思就是说，如果真正身一谛的话呢，
不是我们凡夫人的这个语言的对境，也不是身体的对境，分别念的这个对境，他就成了这个世俗谛了，就是根本不会成为这个圣义谛啊，就不会成为这个圣义谛。因此呢，就是大家一定要了解啊，就是世间当中的所有的这些这个分别对境的话呢，我们要知道是它是那个就是世俗谛。而且包括就是现在有些就提倡的这个所谓的单空啊，就是一切万法是不存在的这种空性的部分呢，实际上呢，就是这也是一种这个这个分别的对境。你看碗里面就是什么东西都没有啊，屋子里面什么东西都没有啊，那这样呢，这就是一种这个不存在分别的对境。这些呢，就全是属于这个世俗谛，就不是真正的这个圣义谛。因此呢，我们就是真正是通达就一切万法的真相的这个时候的话呢，那你的这个所见呢、所为呢、一切分别语言的对境呢，就全部这个消失也化解。所以《为生愿望忏悔经》当中也说了：“为见一切法，即是真实之见啊，就是即使之真实之现见吧，就是没有就是见到一切法呢，其实就是这是真实的见到。”那么文殊菩萨也说了：“为见到之法呢，就是最殊胜之见啊。”就如果那个时候呢，就没有任何这个所见了，没有任何喜乐，没有任何执着呢，其实所有的见解当中是最至高无上的。因此呢，我们先要知道是什么是世俗谛。世俗谛呢，就是分别语言的这个对境。当然在这里文殊仁波切也是按你这个世俗谛的这个概念的四合呢，就是说诸经什么这个大经大论当中的观点呢，就是先空，就是这个分别为这个生意和世俗，还有呢就是实相和现象呢，就是分别为私印和世俗啊，就安立了两种。但是我们在这里呢，就是不光说，就是以前也是讲过。因此呢，大家都一定要知道，就是凡是现象的东西，或者说分别的对境，我们凡夫人就所见到的一切的这种现象、虚妄的相呢，就全部是这个世俗对境。它呢，就根本并不是啊，就是是这个超越一切境界的这种法，就是不是超越。然后我们所谓的圣义谛的话呢，我们凡夫人根本就是没办法的。因此文殊菩萨论点当中呢，也分那个是相是圣义谛和真实圣义谛。真实圣义谛呢，原理四遍八系的。然后相是的圣义谛呢，我们一般的一些这个暂时这个所觉得的空性呢，这些都是暂时的这个圣义谛。因此这样来这个抉择呢，就也非常的这个合理。差别呢，就是分三个。首先呢，就是讲那个菩提伽罗的分类啊，就是讲菩提伽罗的分类。世间见二种瑜伽即品凡，就是那么这个人是圣义谛和世俗谛的人呢，就是有两种，一个呢就是叫做是那个世间的瑜伽士。一个呢，就是叫做是世间的这个平凡士啊，就是平凡士。因为人是这个圣义谛和世俗谛呢，就是有两种人，就是两种人。那么这两种人呢，就是怎么样这个分开的呢？就是很多论点当中说是具有这个记者和僧观功德的人呢、就是叫做是这个世间瑜伽士。然后不具有僧观功德的人呢，就叫做是世间的这个平凡士啊，就这样来这个理解的。然后这种这个说法呢，也是一种，还有一种呢，就是通过问思修习啊，就是然后由这个证悟无我的这种境界者呢，就是叫做是世间这个瑜伽士。然后没有通过问思修习呢，没有证悟啊，人就是无我的这种境界者呢，也叫做就叫做是世间的这种这个平凡士，就是也有这样的这个说法。所以我们这个要通达二谛的人呢，
大家要知道是有这个两种人啊，就大体方面来分呢，这个实践瑜伽和这个实践频繁人。然后我们这个实践频繁人呢，其实是从来没有学过纵排的啊，就像实践的一些文盲啊，没有这个学过纵排的人呢，就是实践一些频繁人。虽然学过纵排的，但是呢，没有入于佛教的，像这个外道的一些俗人外道、僧人外道，或者说是有360种的这个各种外道啊，就是归纳起来有这个长简和短简派的，就是那么这些呢，就是属于是实践的这个频繁式。然后实践瑜伽是呢。这个我们学过这个宗派，就是如果佛教的啊，就是叫做是瑜伽师。瑜伽实践瑜伽师呢，就是它可以分为这个大乘和小乘，这些是不同的这个宗派。然后那个小乘呢，就是分为金部和右部。然后大乘的话呢，就是唯识宗和纵观宗啊。我们这个所有的佛教的这种宗派的话呢，其实就是这4种宗派啊。然后下面我们这些观点呢，就是怎么样有妨害呢？就是妨害次第呢，就下面宋词当中这样讲的：瑜伽实践破频繁实践者，福音之福音会差别层层更超神。那么下面呢，就是刚才所讲的这几个这个瑜伽师呢，以及这个频繁实践师呢，就是其实他们之间的这种观点有什么样的这个差别呢？瑜伽的这种这个一些修行者啊，就是瑜伽实践者和那么就是他们呢，就是让这个折破频繁的这个实践人的观点，就是频繁的这个实践人的观点，因为他们呢。与智慧的这个差别啊，就是与智慧的这个差别，就是上上的这些智慧呢，就远远的这个超过了，就是下下的这个所有的这个宗派，这次宗派者的智慧啊，就是这个他们之间呢，就是有这样的这个差别。那么意思就是说呢，我们刚才也讲了，就是一般来讲，从来没有学过宗派的人呢、啊。就是对外道也没有学过，对内道也没有学过，从来没有学过宗派的话呢，就是外道的这个各种这个邪派啊，就是对他们来讲是可以说是超神他们的境界啊，就超神他们的境界。然后像外道和还有这个刚才没有学过宗派的人的这种观点，跟我们佛教里面的小乘的观点，当然小乘最低的观点呢，就是优部宗的观点啊。优部宗呢，大家也知道，就是学过俱舍论的话呢，最起码也是承认这个四法印啊，就是一切诸行呢是无常的，一切干数呢都是痛苦的，一切转法呢就是都是无我的，就是还有那个涅槃呢就是成为寂静的，这一点呢，凡是我们佛教派的话呢，就是都承认的。那这样的话呢？这个从来没有学过宗派的人，还有这个外道的人呢，他们认为是我是存在的，身体是干净的，万法是这个常有的、实有的。那么这个观点呢，就是我们这个优部宗的这个俱舍论的这个观点呢，诸法是怎么样的这个无常啊？因为它是刹那刹那变换的，所以我是不存在的。我呢，因为是中道的本性啊，就是它是可以这个婆媳的。所以我的这种观点和常有的观点、干净的观点呢，一一的可以驳斥啊！不管是你外道面前，也是我们优部宗的观点可以这个超生的。然后内道面前的话呢，内道很多有些人呢、啊，就是不知道是这个是善啊，三有三报，恶有恶报，好多实践人都是不知道。他们面前是我们用优部宗的观点的话呢，完全都是这个超生的。那就所以呢，跟他们相比较起来，就是优部宗小乘里面的优部宗的观点是超生的。然后优部宗呢，他也承认就是未来过去三个时间都是诚实的，还有呢
就是说是有违法呢，就是无违法呢，就是也是适用的等等，就是有许多的他们自己独特的观点。这个观点呢，我们用进步中的观点啊，就像居士论自身里面所讲的那样的这种观点呢，就是可以遮破的。然而小乘的这两个观点呢，就是最终都承认这个无分微尘呢存在的，然后心识无分刹那呢就是是有的。这一点呢，我们这个唯识宗啊，就唯识宗呢，就是通过十清轮次的六种微尘的观察方法来进行观察，或者呢，就是一些这个比如说这个生死力啊，就是十两轮里面所讲到的，通过这种方式来观察的时候呢，他们所承认的这个微尘和心识刹那呢，就是不成立的。那唯识宗呢，最终还是他承认这个一他气的这种自明自者的心识是有的。那么这个观点呢，我们纵观啊，就是纵观呢，就是由这个自续派和因尘派啊，就是纵观因尘派和自续派的这种观点呢，就是是离异多异呢，或者是金刚懈异呢，或者说是纵观的各种这个观点的话呢，唯识宗的观点呢，就是全部都是遮破的啊，就全部是遮破的。所以说呢，我们大家一定要知道，是这个上上的这种智慧的话呢，远远这个超胜这个下下的这个智慧，而下下的这些智慧呢，不能妨害于就是上上的这个智慧啊。就圆成论师也说了，就是若有言以所言事，不能害于无言事。如是诸你今知识，非能害于无垢慧吧？就是啊，这个实践当中，佛陀的这个教法里面也是有这个小乘有大乘，但是大乘的这些究竟的见解呢，就是会这个遮破，就是下面的这个小乘的观点啊，就是因此我们要学习的呢，就是大乘的观点。大乘当中也是刚才讲的唯识宗和中观宗，中观里面也是最高的，就是中观这个因尘派的观点。中观因尘派呢，最后啊，他所承认的法呢，在实践当中一点一滴也是没有的。就像我们原来学过这个众论呢，就是大家都知道是最后这个中观呢，就是什么都不承认，来自涅槃之前的一切万法呢，没有一个承认的。因此龙门菩萨也是说了，说是这个若我有少宗，则我有彼国啊，就如果我有一点点的这种逆宗的话，那我肯定有这个过失。有我全无宗，故我什么就是微无过，就是所以呢，就是我没有一点的这种过失，因为我什么的只是在这个最后的受理当中呢，就是没有这个任何承认的。因此在所有的如来教法当中呢，门风仁波切也说了，说是这个中观派呢，就是就像这个狮子虎一样的，就是在增汗整个这个所有的这个宗派的这种就是耶稣宗啊，就是各种宗派呢，就是远远也就是说，就是这个中观因尘派呢，超胜所有的这个宗派的这种见解。就在这里呢，大家一定要知道是这个越来越上去的时候呢，就是有这种不可思议的这种见解啊，就因此一切善事如意宝也是在课堂上经常这个讲过，我们这个闻思修行的人呢，就是千万不浪费吧，就是其他的一些这个高僧大德，因为其他的这个高僧大德的境界呢，就是这个不可这个测短的。就像我们凡夫人呢，就像是盲人一样的，盲人呢就是对无言以色呢，就是不能这个就是不能就是横加诽谤一样的，我们呢就是对这个就是一些这个圣者的境界或他的秘密呢，就是根本不知道的。以前德巴坎波呢，就是有一个论点当中也说了，说是所谓的见解呢，就是非常这个深奥的，就是作为我们一般这个凡夫人的话呢，不能就是随随便便这个抉择，就是所以呢，就是千万不能就是批评呢，就是诽谤别人的这个观点。
下面呢就是说那个这个能还智力啊，就是以就是宋词当中是这样讲的，以耳通欲通许欲啊，就是以耳通许欲。这个意思就是说呢，有些人是在这里提出这样的这个问题，就是因为这个世间人的分别面前的话呢，就是现象，就是各种各样的这个法，就是那这样的话呢啊，其实这也是应该说是这个是有的啊，就是这些堆积呢，就是并不是这个成立为是无实的，意思就是说我们这个眼睛看见的柱子，耳朵听到的这个声音啊，实实在在的这个存在。你说是他们不存在呢，就是不可能的事情，应该是这个存在的。那么你们中观派或者是你们这个大乘派，为什么说是一切万法都是空性的？我们眼睛看见的，耳朵听到的，那只是实实在在的这个存在，你不能这个毁谤现实啊，怎么证明是虚妄的呢？就是对方如果有这样这个疑问的话呢，我们就是说是这是以这个两种观点呢，就是所允许的比喻来，就是可以说明，意思就是说呢，如果这个世间人呢、说是一切万法是实有的，那么你能举出一个比喻的话呢，我们也是可以承认的啊。你说是珠子是存在的，我眼睛看见的，比如是什么什么，你看见的话那是真实的，让你举出一个非常实在的比喻的话呢，那我们也是可以承认的。但是呢，你就根本就是举不出任何的这种这个比喻。而我们这个学空性者，学这个佛教者呢，就是一切万法呢，就是不存在的。一切万法不存在呢，就是能这个举出一个千千万万的这种例子和比喻啊，就是对方也是承认的，自己也承认的，这样的比喻举出来的话呢，那么你就不得不这个承认的。比如说那个《般若经》里面呢，就是说是一切法如梦如幻啊，就是一切法如梦如幻，涅槃也如梦如幻，叫涅槃永生法者也此也如梦如幻，就是有这么一个教证。所以呢就是我们金刚经里面也是说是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呢，就是如露亦如电，就有这个校正，就是我们可以就世间的幻化暴雨啊，各种各样的扬言啊，随语啊，很多很多的比喻来，这一点呢世间人也是承认的，我们也这个承认的，这样的比喻可以举出来，而是你们呢真的这个聚不出来。所以我们世间人的有些人说啊，你们金刚经里面般若经里面说一切万法都是空性的，相而无自性的，那怎么会是相而无自性呢？就是如果别人给我提出这样的问题的话，我们相而无自性的这种比喻呢，就是可以聚出来。然后你们呢认为是啊，这是不空的，这是实有存在的，这个比喻呢，就是在我们面前呢，就是根本就是没办法就是聚出来的。因此呢，就是我们总观就是所说的是完全是正确的。那么下面呢，就是迁出增益也是分两个方面，一个是迁出生意世俗方面的增益，还有迁出生意方面的增益。然后迁出世俗方面的增益呢，就是分五个方面，就是首先就是讲的是迁出不信道之增益啊，就是不信道之增益，为国不管差。有些人是这样讲的啊，你们既然说是一切都是没有实有的，全是如幻如梦的，那既然是如幻如梦的话呢，我学菩提啊，然后得佛果啊，都没有什么用的，我心持善法放生啊，念观音心咒啊，转经轮啊，都没有什么用吧，就是因为一切都是如梦如幻。这个现在有些人也会这样说的，既然毗摩佛教说是一切都是如梦如幻的啊，那我好好的睡觉，就是你睡觉不是如梦如幻那我们这个下面呢，就是回答，就是为国不管差，就是当然我们这个有关这个大乘经论当中呢，说是从涅槃到这个世间当中的所有的这些万法呢，没有一个不是如幻如幻的，就全是无有自性的，全是现而无自性的。但是呢，
这个显显，我们为了就是获得佛果而积累资粮的话呢，并不是因为这个玩法是施有，就是才做这样的积累资粮的。这个玩法呢，虽然是不施有，从生意的角度来讲呢，确实是就是全是如梦幻一样的，就是不实在的、不施有的。但是在我们虚幻的世俗当中的话呢，其实就是这样的这种这个积累资粮获得佛果呢，就是还是非常有必要的啊。就未经观察的这种情况下呢，就是它可以呢，就是有一种这个案例的啊。就门和仁波切有时候也是这样讲的，比如说这个在这个黄花的军队啊来这个危害你的时候呢，就是在黄花当中呢，就是迁出这个黄花的这种原地啊，就是也有这个必要。或者是我们做噩梦的时候呢，就是从梦中这个醒过来，或者是梦中的这种恐怖呢，需要这个迁走而这个入离啊，就入离。所以呢，就是我们并不是说是为了真正这个实有而存在的，因为修如梦般的这种佛果的话呢，要做这个如梦般的这种这个积累资粮啊，就是舍入观察持诸法什么，你真实心不可得舍。什么就是先这个如幻化般的这个所有的这些这个轮回和涅槃的法，就是全部是这个缘起性的，就是没有一个实有的这个东西。但是呢，我们能取所取没有效益法界之前的话呢，其实幻化的现象呢，就是也不会这个灭尽的。所以对众生来讲是有利有害的。如梦如幻，但是呢，如梦如幻的痛苦呢，我们在这个如梦如幻的境界当中呢，一定要迁出。没有迁出的话呢，众生呢，就是从无始以来到现在呢，也是在如梦如幻的这种境界当中一直受苦啊。那么这个苦呢，就是一定要这个遣除的，这就是我们这个修法的一种这个目的。所以呢，这个生意地和世俗地呢，就是大家一定要分清楚。你如果分清楚以后的话呢，对你的这种修行的境界呢，就是会这个越来越增盛。Bandarangara, Banna Asadardha